觉得为什么会选择鸟作为你的创作主题？一开始在创作的过程中，第一次接触的动物是鸟类，因为鸟，所以认识了包含环境、关渡那些大自然的东西，尤其是台湾这个地方，它其实有很多台湾特有种的部分，因此我想以鸟这个主题为主要的发想。那是不是因为你个人就是喜欢，所以你也有养鸟吗？对。本身自己也有养过鸟的经验，然后到现在目前还是有收编一些就是野外的那种外来种的鸟种。这次为什么会以台湾跟鸟做结合，当成这次的主题？这个问题的话，就是跟上一个问题有相关，就是因为我们小鸟时光主要一开始是以鸟为主去做发想，然后台湾这个主题搭配鸟这件事情的话，是因为在台湾这个小岛上特有野鸟是32种，在别的国家可能他们的特有野鸟都不会那么多种，因此我觉得以台湾跟鸟做结合，可以吸引更多人会愿意了解台湾这个岛是有很多不同的样貌跟鸟类，然后去因而更爱这个土地。这次总共有10位创作，会以就是台湾的一些物品或者是地点当成就是台湾这个主题来跟鸟类做结合。对对对，因为像我这次邀请来的10位作者，然后每一位作者他们都有自己喜爱的鸟种做绘制。然后呢，因为台湾本身这个地景，虽然有些招牌可能都很凌乱，很就是杂乱这样的状况，但是其实在一些地点上，譬如说我们在高雄会有红色的门，那是以前传统的房子或者是老旧的东西。然后像花窗，或者是有些砖块，还有大家最记忆深刻的，譬如说是那种我们的那个电线杆。或者是那些电路板什么之类，就是其实我们看了很常看到，根本就不会在意这件事情。但是其实，在对于外国人来说，这是特别的，因为在国外看不到。对，这次10个展者里面，Mio 本身也是展览者之一。是。那想问一下，就是身为就是创作者，在创作的时候，觉得最困难或最痛苦的地方，你很喜欢鸟，但是在绘画的时候，会不会有让你觉得挣扎的地方？其实在创作上应该本身不会有痛苦这件事情，反而是交期时间这件事情会让人觉得有点压力。在创作上我认为不会有压力，是因为本身就是喜欢鸟类，然后对于创作跟分享这个故事是我一直想要做的事情。小鸟时光为什么会做这样的展览，选择在田园展出？自己的工作本身还是有正职的，然后有因缘际会下就认识这个书局。书局的调性跟氛围是不一样于一般的书店或者是艺廊这样的状况，因为书店上可以让人比较平静的去看待每一个东西，那如果是在艺廊上的话呢，可能创作的东西可能会要再更加的艺术类。就是小鸟时光其实已经不止办一场活动了，但是在田园的活动类型好像比较跟平常办的活动类型是不太一样对，因为我们本身是有展览跟市集的部分，那我们是希望我们的插画家的创作者们不是仅限于只有在市集上被看见，因为在市集上一般人就是会主要是以买作品周边的东西为主，但是在展览画作上的话，可以让人可以停下来好好看看那个作者想要表达的故事。我们1楼的展览空间有展览，那在周末的时候，在我们的地下室 B1 的地方也会有限定的市集。那这个限定的市集有没有什么小惊喜，或者是跟楼上不一样的东西可以分享给大家？就是市集跟展览还是不一样，市集的话本身就是比较热闹，可以让更多人会去直接对于作者的沟通上会有更多的互动性。展览的话当然就是以客人进来，然后慢慢的去品尝每个作者的画作的内容。那市集的部分因为这次也是第一次尝试是包含市集跟展览联合在一起，那这次有邀请一位日本作者一起来就是参加这个小市集的活动，现场一定会有一些限定的小活动，例如试演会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互动性质，所以对都不一样，欢迎来看看。我想问，就是楼上的画展跟楼下市集的参加作者其实不太一样，因为有2次的时间最后1周的话是参加的作者会来摆市集，但第1周的话有一些不同的作者会上来这样子。然后因为有些作者可能本身还不太了解所谓的展览，因为毕竟大家可能插画出身，但主要都是以做作品为主，做商品为主。但如果让他们了解说，其实自己的画作也是有这个价值，可以被人家慢慢品尝的话，说不定下一次在邀请的时候，他们就更想要参加这种展览的性质部分。你要变成哪种鸟？为什么？快问快答哦！如果我是一只鸟的话，我希望变成白驼翁。
因为我觉得白头翁是一个很可爱的鸟种，它们一夫一妻制，但是呢，而且它们可以怎么说？它们可以跟任何鸟去打架，而且还不会输，所以我蛮想这边白头翁。这是小鸟时光办市集的原因，想要到处跟其他市集较劲。没错，对，我们不想输。赏鸟的撇步可以分享。如果是第一次赏鸟的经验者的话，我会建议是去参考台北市野鸟学会，他们有免费的赏鸟活动，然后会有专业的老师会带你们去赏鸟。如果是本身个人只是想要去看看鸟的话，建议的话是附近的公园，你就可以看到大概4、5、6种以上的鸟种。对。你希望来到小鸟时光的，就是参观者离开的时候，觉得他的心情会带什么样的颜色离开？我们个人的话，会希望是带着绿色的颜色离开。绿色呢，其实代表的就是绿地、自然，因为本身还是希望，因为以鸟注意自己的生活或是周遭的东西，譬如说你在使用饮料的时候，你可能就不会使用吸管，那因为鸟可能会咬到它，或者是可能会误食，想要保护，想要好好的在野地也可以看到这些鸟种，例如麻雀好了，现在目前台湾的麻雀数量也是在减缓，变得越来越少。去了解这个状况，那可以让人在看完之后去想想看，我周遭发生了什么事情。搭配这次展览，你会推荐我们田园城市哪一本书？我个人会推荐的是图鉴的部分，因为对于鸟种，可能一般人来说，可能就只知道是鸽子、麻雀，然后有的人会以为黑色鸟就是乌鸦，但其实乌鸦本身不会在平地上出现。我个人会推荐的话是图鉴，简单的图鉴也好，因为小朋友图鉴对于大人来说可能也是未知的世界，所以我会推荐，如果你要入手一本鸟的书的话，会是图鉴。那如果在田园书店的话，这边有一个台湾的介绍的书，你也可以去认识台湾的书跟这些鸟会有什么样相似的结合，也可以。最后，请用一句话邀请大家来参加这场小鸟时光。希望大家可以来看看我们小鸟时光5.0，每个作者对于鸟跟台湾的想法，然后可以在这边可以收到一些新的想法。以上。耶！这里就是我们小鸟时光的展间。那我身后的话是2位作者的作品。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欢迎来我们这里来看我们的作品。现在目前有10位作者，身后是2位，还有剩下的8位是什么呢？欢迎来看看哦，谢谢。